如何化妆之浓郁清纯？深色并不代表成熟，变化一下涂抹方法也是可以营造出甜美清纯感的。今天几分钟课堂就来教大家如何打造浓郁清纯。你将需要深红色唇膏、唇线笔、遮瑕膏、遮瑕霜、唇刷、高光粉、腮红刷、腮红。第一步，从嘴唇中间开始涂抹深红色唇膏。第二步，将唇线笔侧过来勾勒唇峰，使之突出，再勾勒出清晰的嘴角。第三步，用遮瑕膏像描绘唇线一样遮盖嘴角的暗哑。第四步，用手指晕开唇线，使其更柔和。第五步，在颧骨以上位置呈横长方向涂抹上扬感腮红。